陈嘉欣，我没事，你可以走了。不是陈嘉欣，你听我说，这样够了吗？我是陈嘉欣，又怎么样？如果没别的事，请你走开。我就不走开。陈嘉欣，你为什么变成这样了？你不好奇为什么在匈牙利？我变成什么样跟你有关系吗？我喜欢现在的我，这就够了。另外。 你做什么我都不好奇，那你就不好奇，我这三年过得怎么样吧？我应该要好奇吗？你是我的谁啊？自作多情的前夫？王希逸，我们已经签了离婚协议，互不相欠。小酒馆和今天的事儿就到此为止。你要是再缠着我，撕破脸可就难看了。 Hello. These are tricky for you. Oh. Okay. Oh, it's okay. It's all for you. Thank you. Just bye bye. 大叫也可以，让街坊邻居都知道。我是无所谓，反正你都是我的。奶奶，电梯老婆坏了，走。 你这儿有水吗？没有。那我自己倒。你说你这骗人的功力，跟三年前那会儿一样。